骄纵、任性、不负责任，那是好日子不知道好好过啊。所以他妈妈说我坏话，你就应该主动跟他妈妈和好。你的言论中就是对方什么都没做错，我妈妈带孩子，我这边上班我说他没错了吗？那您没说呀，您一直都说我先说你不行吗？视频里和嘉宾吵起来的姑娘叫小鹿，她到底做了什么事让嘉宾们都忍不住心中的怒气，觉得小鹿霸道不讲理？大家听听，你跟我们沟通都如此强势，你能跟她跟她妈不强势？很显然小鹿霸道惯了，一句话也听不进去嘉宾的意见，就像河豚一样一戳就炸，把别人的好意当成驴肝肺。夫妻俩到底发生了什么让小鹿变成了如今的怨妇？结婚快三年也有了孩子了，分居有多长时间？一年半了吧。所以今天男生是想把媳妇儿接回去，对吧？结婚三年分居就占了一半，这让丈夫小蒋实在受不了了，这不只能求助节目组，希望能让两人矛盾解决。小鹿带着孩子回家去，而小鹿还在犹豫不决，必须解决完事情后才能回去，这还要从两人开始恋爱说起。结婚之前都好好的，两个人感情都挺好的，他对我也比较好，做什么都没有怨言。但是结婚之后快要生小宝宝的时候矛盾就来了。毕业后两人进了同一家公司，这不群聊了半年多，直到小鹿被调到小蒋所在的公司上班，两人正式恋爱。本以为恋爱的甜蜜能够延续到婚后，没想到刚结婚后就矛盾不断。婆婆过来照顾我，她忽然发现她的儿子就是什么家务都做，心疼自己儿子吧，就是说我不好，然后从她嘴里传到我耳朵里了。或许在所有父母眼里，自己的孩子就是最好的，看到婚后所有家务都是小蒋在做，这让身为母亲的婆婆很是不满，这不直接把话说给了儿子听，没想到小蒋原封不动地说给了小鹿，导致婆媳矛盾越发严重。不得不说，这儿子当得不缓和婆媳矛盾就完了，还想着增加两人的矛盾，典型的猪队友。显然矛盾还不止这点，孩子出生后矛盾再次加剧。冬天我觉得不冷，孩子不到一个月，然后他就说哎，孩子冻感冒了，这个气候得多穿一点。他说我妈妈说的，我妈妈都养育我了20多年了，全是经验，我肯定就得听她的。我说那穿吧，里三层外三层，然后小宝贝脸上就起疹子了。因为南北差异让小鹿和婆家人生活差异大，孩子出生一个月夫妻俩就为养孩子产生了分歧。显然小蒋眼里自己妈妈都是对的，小鹿只能退一步听小蒋的，这不按照婆婆的说法给孩子包裹的里三层外三层，结果孩子直接起了满脸疹子。小蒋不仅不觉得自己有错，反而把所有错误都推到小鹿身上，埋怨我。他说吃母奶的事情，说因为我心情不好，我有情绪导致他孩子吃的不好，所以脸上才起小疹子。这真是没出院了，不仅不从自己身上找原因，还怪到了小鹿奶水上。说白了就是小蒋知道父母说的不对，但不能怪自己父母，只能把锅甩到了小鹿身上。不得不说小蒋真是懦弱无能，不仅没有站在中立位置维持平衡，反而一味的偏袒自己妻妈，忽视小鹿的感受。那时候生完小宝贝剖腹产不到一个月，也是过年的时候，他希望回家然后过年，跟儿子然后和丈母娘就开个车回家了。孩子出生一个月，公公要求带孩子回家祭祖，完全没有考虑到小鹿剖腹产还没一个月，身体也没有恢复好，只想着家里添加新成员。无奈之下，小蒋只能带着丈母娘和孩子回去，结果直接被公婆拦在了门外。街坊邻居都在，然后我老婆也没回来，然后就被拒之门外了。亲家来了，怎么也应该欢迎进来吧。啊，当时是因为邻居太多了，可能多眼杂嘛，怕说一些不好听的话。不得不说，小蒋父母做的真不地道。亲家母带着孩子回来，直接被拒之门外，完全没想过亲家脸色，只在乎自己的脸面，怕邻居八卦。去舅舅家吃个饭，然后再回到家了，等于偷偷摸摸的进村是吧？对对对，这偷偷摸摸的不知道的以为做贼呢，大过年的把丈母娘气得不轻。显然在小蒋父母眼里，面子最重要，觉得小鹿没有回来是不给家人面子，这不也不在乎亲家母面子。被逼无奈，小鹿只能连夜赶火车回去，可积累了一肚子火的小鹿无处发泄，这不过年后直接和母亲回老家去了。跟我讲他要带着儿子和那个丈母娘回趟家。是不是从一回老家到现在就一直处于分居了？差不多期间有见过面啊。这就负气走了，你们这天丁近人多大的喜事啊，结果就因为天丁近人媳妇儿没了跑了。别人家天丁近人美滋滋，到了小蒋家直接把儿媳和孙子气跑了，只能说是自作自受。而小蒋以为小鹿只是和自己闹小矛盾，没想到小鹿直接来个失踪，大概一个多月，那天突然没有接我电话了。然后持续打了一周多，给丈母娘打电话也没有接了，然后我才意识到那个我们俩真的出现问题了。分居一个月打不通小鹿和丈母娘电话，才让小蒋意识到事情严重性，
真不知道该说小蒋迟钝还是不在乎。显然这一个月就是母女俩在给小蒋机会解决矛盾的，结果小蒋一点不作为，这是放到谁身上都会生气心寒。然而小鹿接下来的做法刷新了在场人的三观，他一来他就呲牙乐，然后我也乐，我们就实质问题都没解决。只能说怨不得小蒋不慌不忙，说白了就是小鹿惯的，这不让小蒋有恃无恐。而小鹿也觉得是公婆的原因，对于小蒋并没有多大芥蒂。对，他的父母就发现了我们两个感情出现问题了，可能他的父母就觉得我要跑了。从那以后他的父母就没有给孩子拿过一分钱。要不说纸包不住火，公婆以为小鹿带着孙子跑了，这不连原本答应的每月给孩子钱也不再给了，这让小鹿气不打一处来。那你就问他要呗。我没有要呀，因为我没有这个钱我也能活下去，我妈妈也不需要这个钱，而且我妈妈是帮我，并不是需要他家的钱。说白了就是小鹿自己要面子，公婆说好的给钱不给就要，结果自己还不好意思要，花着自己和母亲的钱，还要抱怨着自己公婆，这不是自己找的吗？妈也委屈，爸爸也委屈，想好是打钱，但是看不到孙子那一口就咽下去了。显然在小蒋一家看来自己还委屈呢，一年多见不到孙子，公婆实在咽不下这口气，这不就是把持着不给钱。只能说两家人就是缺少沟通，自要面子活受罪。抚养费然后但是再没给嘛，需要把这件事情解决啊。还有 就给钱啊。第二，对，还有是我们房子首付的事情，也是钱的问题。房子首付咋了？之前也是答应过他的父母出房子首付，然后我跟他一起还房贷啊，但是后来也是一样没有做。显然在小鹿眼里，公婆说话不算话，每次就给自己空头支票，从来没有想过去兑现。说白了还是钱的事闹的，觉得公婆不给自己钱，过多的掺和两人的小家，完全没想过父母凭啥给自己钱买房，这不导师们都听不下去了。心大一点日子能过成段子，对吧？你俩就心眼都太小了，还说彼此爱着对方，爱体现在哪儿了？一个走一个也不追，遇到问题的时候永远你们俩就像一镜子一样，一模一样，都是逃避问题。不得不说莎娜说的真是一针见血，可不就是吗？两人就是心眼小，就和过家家没长大的孩子一样，一个没担当，一个逃避问题，才造成了如今这种情况。骄纵任性不负责任，那是好日子不知道好好过啊。所以他妈妈说我坏话，你就应该主动跟他妈妈和好。你的言论中就是对方什么都没做错，我妈妈带孩子，我这边上班我说他没错了吗？那您没说呀，您一直都说 我先说你不行吗？自己独立不了就不要站在那儿怒气冲冲的，随时准备战斗的状态。这真是得理不饶人，面对严品红的批评，小鹿一脸的不服气，这不直接和严品红对了起来，强势的态度让导师们都看不下去了。显然在小鹿看来自己没有做错，都是小蒋和公婆的错。面对小鹿的胡搅蛮缠，导师们都无语了，知道的以为两人是来找解决方案的，不知道的以为小鹿是来砸场子的，接下来的话更是让人无语。你真的是懦弱不担当，你把你的老婆都惯成这样了，在场上跟我们所有人怼，在场下跟你怼你妈。我是说了这些问题，但是我从来没有说我老公一个不准。你说他呢？不让说是吧？他也不能说，你也不能说，你们家人都不能说。我肯定不乐意啊。这是听不进去导师一点批评，还不允许批评自己老公，既然这样还来什么节目让别人去调解，自己不听劝还怒对导师，只能说自作自受。女人不能太生气，女人气性太重了身体会不好。他们说你是因为憋着火药说他们家呢，开始怼了他没办法，只能跟你接火了，就交上火了，你知道吗？可不就是吗？连友军敌军都分不清，见面还没让人说两句就受不了，对着人就开火，可不就让对？只能说平下心来去看问题，解决问题才是两人现在最需要解决的根源。显然小鹿也意识到了自己情绪太过激动，只能祝福两人回去后能够静下心来，心平气和地商量两家人的矛盾，而不是一味的逃避。